多数的无线耳机在 jogging 慢跑的时候呢，都会听到咚咚咚咚的声音。嗨，我是可能一直以来都有人问我无线耳机到底要买哪一款，然后我每次的答案都是一样的。如果你是 iPhone user， 你有钱的话买 AirPods。因为 AirPods 佩戴起来其实是很舒服一下的，虽然音质是 OK 啦，但是最起码是对苹果用户友好。而且如果你是用 iPhone 的话，你第一个会想到 AirPods 其实也很正常啊。那 Android 用户怎么办呢？最近华为就出来一款新的无线耳机，叫做华为 FreeBuds 3i， 更新款，更好的音质，同样舒服的佩戴感，最重要还有 AirPods Mini 的主动降噪功能，而且 Android 和 iPhone 都可以用哦。今天的影片主题就是华为 FreeBuds 3i PK AirPods 第二代，一个是399块的东西，一个是879块的东西，到底谁比较值得买呢？ Go。OK， 首先我们来对比一下华为 FreeBuds 3i 的外形是椭圆形的，就是一个巨大版 Panadol， 拿在手掌是可以抓稳稳的，整体重量 60.8g。AirPods 的外形就是一个火柴盒啦， 40g 左右，同样抓在手掌不容易滑手。FreeBuds 3i 的盒子外观整个摸上去是有一种非常扎实的感觉，握起来有一种陶瓷的稳重感，是钢琴烤漆的设计。而 AirPods 2虽然同样是钢琴烤漆的设计，但是外壳比较容易刮伤，像是我用这几天了啦，就开始出现微微的刮痕。两款都用了一段时间之后，给我的感觉就是用料和质感上面 FreeBuds 3i 感觉更好一点点点。打开 FreeBuds 3i 可以 feel 到开盖的那个感觉是很稳的，就是一种四周围都有很多强力磁铁的感觉，所以像是丢在 bag 里面它不会容易自己打开，你知道的咯，女生 bag 有多乱，如果它丢在里面会自己打开的话，我就不想用了的。至于火柴盒设计的 AirPods 2，盖子开关手感很好，无聊想东西的时候也可以起那种减压作用，磁吸式盖子真的很紧很稳，一样不用怕容易打开。FreeBuds 3i 里面的耳机呢是用磁吸的，靠近大概 1cm 距离就会被吸入，磁力同样很强一下，所以建议拿出来的时候呢，抓耳机的尾巴这样子，嘿，直接抽出来。而且你细心看的话呢，手柄的位置为了更好拿、更好握、更好抓，故意设计成三角棱形，有抓感。充电盒是用 Type-C 接口，支援快充，在完全没有电的情况下可以充电15分钟，回血 1.5 小时。可惜的是呢，华为 FreeBuds 3i 不只是无线充电，换回来就是价钱比较便宜哦。音质方面呢， FreeBuds 3i 采用的是 10mm 动圈蓝牙 5.0 AAC SBC 编码，这种东西听不明白不用紧，因为我也听不明白。简单来讲呢，就是发声单元面积更大，腔体空间足够，实际听音乐的感觉就会有低音更强烈，厚度更扎实，细节更丰富，再加上主动降噪的封闭感。在音质方面呢，我个人觉得它是比 AirPods 2赢很多条件，但是纯粹个人感受，因为我喜欢听流行音乐。第一次开盒子就自动进入蓝牙 Ready to Pair 模式，按一下就可以连接上了。那 AirPods 2第一次连接又怎样呢？的确是很多步骤有点小麻烦。但是这些全部呢都是第一次需要做的连接步骤而已。那如果日常使用开盖的那个连接速度， FreeBuds 3i 跟 AirPods 2到底谁会比较快呢？我自己呢就连续开关了很多次，大家应该看到无论是华为还是 Apple， 这个连接速度都是很快的，毕竟这样才可以符合现代人的使用习惯。拿出来戴上耳朵就可以立刻听个 Nice。手势操作方面， FreeBuds 3i 和 AirPods 2同样都是 tap tap 的方式。 FreeBuds 3i 长 tap 是降噪开和关， tap 两下就是播歌暂停， AirPods 2 tap 两下就是换下一首歌。然后 FreeBuds 3i 其实还可以在设定里面自行调节手势操作指令，换成 touch 两下为降噪开关等等。这时候我才一定有人想要问我这个耳机会不会有延时，我要告诉你，如果我讲不会一定是骗人的，会，但是只有很少很少。但是我要告诉你一件事情，就是无论是 FreeBuds 还是 AirPods 还是什么 Pods 什么 Buds 都好，都会有一丁点的延迟，这是目前所有的无线耳机面临的技术瓶颈。但是除了玩游戏之外呢，目前基本上听歌啊、看戏啊都不会有太大的明显。AirPods 2和 FreeBuds 3i 都是有尾巴的设计，利用尾巴的重力让耳机稳稳的勾在耳朵里面。OK， 现在就来测试看看到底谁可以卡在耳朵里面更稳更不容易掉落。这个呢就是 FreeBuds 3i， 再紧一点。这个呢就是 AirPods 2， 再紧一点。OK， 我们甩头的测试开始了。头晕了。
头晕的，他们还稳稳的。其实都很稳，真的很稳，基本上没有太大的差别，大家都很稳。至于舒适度这一点呢，我觉得 FreeBuds Air 跟这个 AirPods 戴上去的那个舒适度都是一样的，都是一样舒服，所以也没有太大差别。一款399块耳机竟然有无线主动降噪这个功能，真的很 impress 我一下啦。但是可能你想讲，主动降噪对我没有什么用哎，我很少用到哎，那你就错了。其实像是坐飞机的时候呢，飞机上面的人的讲话声音啊，飞机 engine 转动的声音啊，这些通通都可以降噪掉，那感觉就好像你的世界里面只剩下音乐。那像是你去咖啡啊，去图书馆啊，你开启了降噪之后呢，你也可以很好的静下心来专心读书。这边呢，很明显879块的这个 AirPods 就输掉了，因为它没有主动降噪这个功能，只有1099的 AirPods Pro 才有主动降噪，所以接下来的环节我们就不再是 AirPods 2啦。OK， 接下来就带大家出门来test一下这个 FreeBuds Air 的主动降噪功能吧。长期在外面跑秀的销售员对大马路的吵杂声真的会很显，尤其停了车一直在晃，然后都超大声飞车 ，engine 排气的声音真的很烦。好，降噪之后，基本上这些声音统统都拿掉了，这个降噪 level 我给9分。LT 是没车一族的每天必做事情，放工后想要好好听一首歌安静一下，这时候开启降噪，除了到站的超大声广播之外，其实火车轨道很尖的那种摩擦声音真的不大听得到了。 Peace。 我一个星期会去附近公园运动一次，一个人运动一定会听歌的咯，通常大多数的无线耳机在 jogging 慢跑的时候呢，都会听到咚咚咚咚的声音，就是你跑步你整个身体上下震动的那个步伐声，但是 FreeBuds 居然完全不会有咚咚咚的声音，这点做得很好哦。那除了环境降噪之外呢， FreeBuds 居然还有一个特别强的通话降噪功能，不只是可以通过麦收音，也可以通过鼓声纹来识别你的声音。好处就是当你在通话的时候呢，耳机能够分辨环境和人声，并有效的收音，让接听电话对方听得更加清晰。另外呢， FreeBuds 还有一个叫做透传功能。那什么是透传呢？我举个例子，就是比如说我在街上走着走着走着，这时候呢我开启了降噪，我是什么都听不到的，然后我朋友就算在我旁边喊了我是听不到的，那我开启了这个透传功能之后呢，我就可以收到旁边的环境，如果朋友喊我也听到了。好，总结一下 FreeBuds 跟 AirPods 的对比结果。第一，外形质感，个人的话呢，我是比较喜欢 FreeBuds Air 啦，我觉得细长的比较好握好抓。第二，降噪效果肯定是 FreeBuds Air 赢啦，因为 AirPods 都没有主动降噪。第三，音质也是 FreeBuds Air 赢，因为 Shamem 的动圈呢，真的是可以带来更多的细节，还有更沉的低音效果。第四，舒适度，我觉得平手两个都很舒服一下的。第五，无线充电 AirPods 2赢，因为 AirPods 2有无线充，但是 FreeBuds Air 没有。第六，续航力，基本上两个呢都可以用超过6个小时，再加上那个充电盒，其实真的一天下来超级超级无敌够用，平手。第七，通话降噪 FreeBuds Air 赢，因为通话更加清晰了，我觉得。第八，价钱 FreeBuds Air 大赢，因为它的价钱是便宜2倍，一个 AirPods 直接可以买2架 FreeBuds Air 还有的早。最后再讲一句， FreeBuds Air 是我目前觉得最佛心的无线主动降噪耳机啊，虽然没有防水，虽然没有无线充啊，但其余功能都很好，而且重点3998哦。这个呢就是售价跟成本之间的取舍啦，大家自己斟酌一下啦。那作为一个精明的消费者，选一个适合自己的比什么都强，最好是可以刚好省钱啦。这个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吧，喜欢这个影片呢记得给个 like， 然后分享出去，然后看很多很多次，我是可能下次再见，拜拜。